从开心到恐惧，从害羞到傻乎乎，我爱你，因为你就是你。不论你感觉如何，欢喜、难过、害怕，不论你做些什么，我都好爱你。今天讲的是我爱你，我爱你，因为你就是你，因为你就是你。I love you. I love you. Because you are you. Because you are you. 这是什么？这个是小狐狸跟他妈妈。嗯。我爱你，因为你就是你。我爱你，因为你就是你。献给真妈妈和爸爸，谢谢你们给我灵感。献给大卫的新好朋友。这本书的主人是，他就可以记你读这本书的日期是什么时候，还有这本书是谁的。看你开开心心，咧嘴微笑，我好爱你。看你好困好困，想挨在我身旁，我好爱你。你最爱的睡前故事是哪一个？哪一个？那什么事会让你微笑呢？去学校。去学校啊。学校拥有好朋友哦。看你傻乎乎的一直转圈跳舞，我好爱你。看你害怕听见吓人的声音，担心害怕的模样，我好爱你。看你躲在我身边害羞的不得了的模样，我好爱你。小狐狸和小水牛约好要一起玩，你知道哪只动物是小狐狸？哪只？哪只是小水牛吗？对了。看你勇敢的从我的臂膀下溜走，我好爱你。狐狸和猫咪都有尾巴，你可以找出他们的尾巴有哪两个地方不一样吗？它的比较大，它的比较细。而且它那个尾巴有两个颜色吗？对，这个白色，这个灰色。然后这个是整个颜色，还有猫咪下面有白色。看你好奇的这里找找那里瞧瞧，我好爱你。他在找什么？找球球。看你满怀骄傲高高仰起头的模样，我好爱你。爱这个字的开头是怎么发音的？LOVE乐，你能举出同样发音的例子吗？好吧，跳过。你生病时需要在床上休息，我好爱你。看你活蹦乱跳玩着倒立的模样，我好爱你。你伤心时需要亲亲和抱抱，我好爱你。小狐狸为什么哭了？因为他的飞机断了。那你什么时候觉得伤心难过呢？不知道。有啊，今天你被人家讲就哭了。看你开心的在地板上翻滚，我好爱你。他的用他妈妈缝的衣服的毛线啦、那是织毛线。织毛线是什么？打成一件毛衣啊，毛线打成毛衣。你不高兴时，生气的撅起嘴巴，抱着手臂，我好爱你。你兴奋时，开心的大吼大叫，我好爱你。连他猫咪都瞎了，他都变大的尾巴了。对呀、不论你感觉如何，不论你做些什么，我都好爱你。
而且爱阅读。爱阅读，这个就是他的学校。嗯，不论你是什么我样，我都好爱你。我爱你，因为你就是你。你喜欢自己什么地方呢？说出三个。嗯。想不出来吗？嗯。嗯？不知道，想不出来。你看小狐狸在那个哎，在画画爱心，嗯，然后就把它剪下来送给妈妈。这就是我爱你，因为你就是你。你累了，好了，我们去睡觉了，拜拜，拜拜。